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国际大风吹，每个礼拜带你探讨一个有意思的国际话题。20世纪初呢，当过8年美国副总统的马歇尔曾经讲过这么一个小故事。很久以前，有一对兄弟，一个出海了，另一个选上美国副总统。后来这2个人就都音讯全无，完全失联了。那这个笑话呢，是他自嘲副总统的角色很尴尬，好像很重要，但又没有真正参与白宫运作，所以选上之后呢，反而就没消没息。那不过100年后的今天，副总统的地位已经跟以前大不相同。就在美国大选剩下不到100天的此刻，民主党总统候选人拜登的副手人选成为热门的话题。但到底正副总统搭档会有哪些考量？可不可以拉抬总统候选人的选情？还有，真的当选之后，副总统的职责又是什么呢？美国两大党想要挑战白宫的参选人通常在大选前1年的下半年就会开始投入选战，接着经过漫长的党内初选程序，在大选那1年夏天的全国党代表大会上正式接受提名。不过呢，只要提名的大势底定，准候选人们呢就会开始寻找副手人选了，而这个过程通常也得花上2-3个月。Yes, I accept your nomination to run and serve with Barack Obama, the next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of America. 那选副总统有什么样的考量呢？从过往的案例来看，最重要的就是跟总统候选人要有平衡互补的效应，提高这一组搭档对选民的吸引力。不过，可以互补的属性非常多，最明显的是地区考量。从1976年以来，美国民主党和共和党的正副总统候选人只有3组人马来自相同地区。换句话说，几乎每次大选，总统候选人都会刻意寻找大本营在不同地区的副手。1992年，克林顿搭档高尔的时候呢，就因为2人都来自美国南部，被认为是高风险的豪赌，不只可能会疏远其他地区的选民，甚至也不一定能够拿下南部的各州。毕竟从1980年以后，美国南部就几乎都是共和党的天下。不过呢，最终结果不只是克林顿老家阿肯色，连田纳西、路易斯安那等各州都大获全胜。而另一种地区互补的概念，则是刻意挑选所谓摇摆州的副手人选。因为美国总统选举采取选举人制度，不是直接计算谁的普选票总和比较高，而是比谁拿到的选举人票最多。而各州的选举人票呢，依当地人口多寡而不同，只要在一个州拿到的普选票比对手多，就可以赢者全拿。因此呢，一些选情五五波的州就被称为摇摆州，随时可能会倒向任何一方。所以传统上就很多人认为，如果副总统人选来自摇摆州的话，或许对那个州的选情会有很大的帮助。那有趣的是，历史资料显示，1976年以来的12场美国大选，有6组搭档的副总统来自摇摆州，但其中只有2组最终拿下这个州，包括2016年的希拉蕊和凯恩，也显示副手的加分效果或许没有想象中那么大。那撇开地区之外，另一个互补的重点属性是资历背景。像川普这样的政治素人先不看，通常出来选总统之前，候选人的上一份工作只有4种可能性：现任的正副总统、内阁或重要机关首长、州长以及国会议员。而过去40年来，几乎所有的搭档都是不同的资历。例如，1980年的雷根和老布希是州长搭中情局局长；1988年的老布希和奎尔是副总统搭参议员；1992年的克林顿和高尔则是州长搭参议员。只有2组候选人是例外，包括2008年的奥巴马和拜登都是参议员出身。那或许更重要的是，正副搭档中的中央和地方政府经验也是一个互补的重点。例如刚刚讲到2008年的奥巴马本身只有4年的参议员经验，他就找来国会服务20年以上的老将拜登。那反过来说，2008年选情不乐观的共和党老牌参议员马坎本身已经有26年的联邦政府经验，就找来只有在地方服务过的阿拉斯加州长培林来搭档。那之所以要找背景不同的副手，除了可以提供更宽广的视野或避免被外界批评经验不足之外，更重要的是，如果至少有一位对于权力中心华府的运作方式和人脉比较熟悉，那如果真的选上，执政起来会比较顺利。
最后呢，要来补充一下副总统到底在干嘛？那其实世界上大部分的国家并没有副总统，只有总统制的国家可能会设置这个职位。而总统制国家除了最知名的美国之外，集中在拉丁美洲、非洲和中亚。那甚至有些呢曾经设置过副总统的国家，像俄罗斯和韩国，后来还废掉副总统，规定如果总统无法行使职权，就直接由总理来接手。那副总统的职责是什么呢？以美国来说，其实最重要的责任就是当总统的备胎。如果总统没办法行使职权，第一顺位就是由副总统升上去，继续维持政府的运作。除此之外呢，美国法律也规定，副总统兼任参议院的议长。如果有议案的表决结果刚好是平手，副总统就可以以议长的身份投下关键一票。例如呢，川普刚上任提名的教育部长人事案，就因为争议太大，最后是靠彭斯的一票才惊险过关，成为史上第一个案例。不过呢，话又说回来，除了这2大任务之外，美国副总统在法律上也几乎没有其他的重要职责，角色也是非常的暧昧不明。因此呢，在20世纪中以前，往往沦为总统的分身，负责代替总统去演讲、出访或参加婚丧喜庆等重大场合。直到20世纪中以后，在历任总统给予越来越多的授权之下，副总统才越来越重要，开始带头处理一些重大议题，也才开始呢被学界称为是助理总统。Joe Biden was sort of the right-hand person to President Obama when decisions needed to be made. He was the one that the president consulted with. He was on the front lines of many key decisions in the Obama administration. 最后呢，还是要跟台湾做个对比啦。相较于美国副总统至少还有参院议长的法律地位，台湾副总统的法律定位呢是更加模糊，甚至前总统李登辉还留下一句名言：不可以让副总统看公文。也显示呢，台湾传统上只把副总统当成单纯的备位元首，大部分时间是有名无权。国际大风吹，我们下回见。In the midst of 3 crises at once, the pandemic itself, the economic fallout, and also these protests and national reckoning that we're seeing around race, who he picks will be the person that helps him make sense of everything that's going on. This person will be the one that is going to connect. 最后还是要来感谢付费支持我们的频道会员们，尤其是干爹干妈等级的会员：翁义顺、钟宣厚、子林丽、九 man、应中豪、Sniper 711、张宇安、吴振宇、炒饭小子、Miles Taiko Lin、王俊哲、Twitch 搜寻肉干肉只批发零售、Jenny Lu、Van A、Eddie Chen、金爪机械、Jason Lin、魏酸人、K、明视科技有限公司。谢谢你们，谢谢。